放下去的话，我会受不了。那你说马来西亚的天气是怎么样的？那我就告诉你，天天都是一样，365天都是这么热。今天下午我们要继续看但以理书第7章。但以理书第7章，我们有圣经的，我们一起来打开。但以理书第7章，我们只要读第1到第3节就好了。但以理书第7章第1到第3节。但以理书第7章，找到我们一起来读但以理书第7章第1到第2节就好了啊。但以理书第7章第1到第2节来找到，一起来读了，1、2、3。巴比伦王波沙撒连年，但以理在床会做梦，见了脑中的异象，就记录这梦，述说其中的大意。但以理说：我夜里见异象，看见天的四风刮在大海之上。好，我们读到这里就好了。但以理书我们已经看了6章，我们基本上看见但以理书的但以理的生平跟但以理他所面对的困难。但以理书第7章开始呢，我们看见事情转变，但以理他看见了异象。这时候的时间呢，我也稍微讲一讲，就是但以理被掳到巴比伦的尼布甲尼撒王已经去世了一段时间，这是尼布甲尼撒的这个孙子做王的时候，但以理这个时候已经是差不多60、70岁的3朝年了。那但以理看见异象，我也要跟大家在这里说异象是完成神的旨意，异象完全没有违背上帝的话。所以当我们解释异象的时候，你会看见说，实际上没有一个地方是跟圣经的真理是有冲突的。我们不能够圣经当中只看部分的真理，我们要了解历史，我们也要了解文学，我们了解智慧书，我们要了解旧约，我们也要了解新约。所以任何一个人只说我只要了解新约，或者我不了解旧约，这个是不对的。任何一个人说我只要了解旧约，我不了解新约，这也是不对的。任何一个人说我不想了解圣经当中的历史，这也是不对的。但以理书第7章告诉我们，但以理见了一个异象，这个异象呢，讲到一个世兽的异象。那么这世兽的异象呢，到底跟我们生命生活、跟我们整个信仰有什么关系呢？那或许你会问，今天我在这里吃饭我回去跟我太太、先生在一起我做生意或者我生活我开车，那么这4个异象到底跟我们生命生活有什么关系呢？那这是我们今天下午的整个主题。不过在还没有开始之前我想让大家看看一个小小的一个片头一个影片的介绍。很多人对这个片头或者这个影片呢都有看过，但是你不一定说能够从这里呢就了解这个意义。所以我们稍微把灯关一关我们来回顾一个电视剧的主题曲，来看看这个主题曲里面给我们一个生命跟生活的启示。好，黄铁成执事麻烦大家把好的灯闪出来
哈，我们对这个电视机都非常熟悉，那是旧的《三国演义》的主题曲。这一首词非常的有意义，道出了整个历史的这个事件。滚滚长江东流水，浪淘尽，多少事情都在整个笑谈中就过去。基督教跟历史是息息相关的。基督教不但是圣经历史，基督教就算是世界历史，也是在圣经当中出现。基督教从来没有违背历史，基督教一直在历史当中演变。什么是历史？历史就是history， 也就是我们如果翻译中文的话，就是上帝的故事。所以，我们看见上帝在历史当中做了他巨大的作为。这个人写这个词的人叫徐祯，他是清朝人，他是明朝人，他借用了杜甫跟苏东坡的这个两首诗里边的这个重要的名词呢，写出了这几句话。后来到了清朝的时候呢，就看见这句话放在《三国演义》的最前面的这个序言当中。所以当你看《三国演义》的时候，也会看见整个历史。那在圣经当中，同样的，亲爱的弟兄姐妹亲爱的我们第一次来到教堂当中的新朋友，你不要忘记，就是上帝在历史当中历史，上帝也在历史当中做了他伟大的作为，忽略了圣经的真理，或者忽略了神在历史上的作为，我们忽略了圣经当中很大的东西，一大块的东西就不见了。我们也看见神是掌握历史的神是走在历史当中，包括耶稣，他来到这个世界，同样的他经过了历史，所以我们在世界上称耶稣是一个 historical Jesus， 就是历史的耶稣。神的真理是不变，以前是这样，现在是这样，将来也是这样。所以今天下午我们要看神在历史中的作为，然后呢，我们来做这样的一个结论，就是说，到底上帝在这历史当中呢，跟我们说什么话？所以我们在但以理书的第7章的时候呢，我们看见但以理他做了一个梦这个梦呢，使他在7章的最后一节的时候你看但以理书第7章的最后一节的时候呢，使他自己也感受到他吃了一惊冒了冷汗，看见上帝在掌握整个历史。我们圣经的历史是一个直线的历史，圣经的历史是西方的历史。换句话说，今天过去了，明天不会再回来。不像东方的历史说会有轮回或者会有转回头的时间，没有。今天过去，这个时候这个时刻，过去就是过去。所以呢，我们要非常了解神的整个心意。所以今天下午我们先看，我们继续再看但以理他看见了4个兽我们不要觉得很惊奇说这个兽呢就很古怪或者说很特别，其实没有什么。我们都不要把一些古里古怪的东西放进圣经里面，按照真理来解释的话，其实是很简单的一个事情。我们来一起再读今天我们要读一点圣经，不过你不用担心，你不用翻圣经你都是在但以理书的第7章里面。好，我们来一起来，这时候看第一个但以理所看见的这个兽跟这个兽到底是有什么意义呢？好，
那么我们看我们一起来读第3、第4节来，但以理书第7章第3、第4节来，1、2、3。好，我们就停在这里好了好，但以理书第7章的第3、第4节的时候呢，开始了但以理看见4个兽的第一个。那这第一个兽呢，也因为时间的缘故呢，我们简单的说呢，在历史学里面呢，在各个圣经预言解释家里面呢，都说这个兽呢，其实是尼布甲尼撒，也就是但以理被掳的时候到巴比伦的第一个皇帝。那在古代的中东呢，经常有2样东西呢，是代表着一个人的威严，就是第一呢，就是以狮子的形象呢来代表这个皇帝的威猛，那么以老鹰的形象呢来加上就是说这个皇帝的敏捷，所以呢威猛加上敏捷呢是尼布甲尼撒王，也就是巴比伦王的这个象征与代表。所以这里呢，我们看见有一个狮子再加上鹰的翅膀。我们稍微看一看在我们的最上面的这个图画里面呢，有一个老鹰的翅膀加上一个狮子。那不要忘记了如果你回到你回到但以理书第4章、第3章的时候呢，你就会发觉到有一天，尼布甲尼撒当他起来的时候，他说：“天地都是我的，这个国的荣耀岂不是我的吗？”所以他很骄傲的就是说，这个世界没有上帝这个世界我掌权。所以如果你回到但以理书前面的时候呢，所有的所说的话呢，都是我。那当他说我的时候呢，忽然间呢，上帝就说：“尼布甲尼撒，也应当谦卑在我的面前，我才是掌管这个世界，而不是你掌管这个世界。”如果你记得这段历史的话，你发觉尼布甲尼撒呢，他突然间呢变成了整身长毛，而且像一只野兽这样吃草。那在这个翅膀被拔去的这后面的象征呢，就是他的势力呢完全被拿走。后来呢，当然上帝呢医治了他。那当上帝医治了他以后呢，你发觉到了圣经当中再也没有记载尼布甲尼撒的事情。那么接下来就是他的儿子在圣经当中出现。那这表示呢，尼布甲尼撒呢受过了教训呢，他两脚站立呢像人这样站立这里呢在第4节的时候像人一样站立。人在圣经当中原来的意思是尘土的意思，就是像尘土这样站立像普通人一样站立，而且得了一个人的心，表示说他已经是谦卑他自己，在神的面前再也没有这一种谎傲。我们不能够在上帝的前面，就好像尼布甲尼撒这样祷告：我有这个，我有那个我要跟天比，我要与天斗，我要胜过上帝。但是呢，上帝说：“你得了吧你在神的面前不过是一个尘土，或者不过是一个灰尘。你应当好好的、谦卑的学习与我同行的功课。”那这也是圣经中但以理书第7章第一个兽给我们要学习的一个功课。我们不要等到上帝真的教训我们的时候，或者在我们的生命生活当中的时候出现问题的时候呢，我们才来谦卑。平常我们非常的广告，或者平常呢我们根本没有看见上帝。赏赐的是耶和华，收取的也是耶和华。
我们应当在神的面前谦谦卑卑来过我们的人生的生活。好，第二点，请大家不要讲话好不好？这是敬拜的时间，我已经说了很多次，希望我们能够安静下来啊。好，第二点呢，当尼布加尼撒巴比伦的时代过去以后呢，在但以理书第七章的第5节，我们看见，我们一起再来读这一段的经文啊，但以理书第7章第5节，来，我们再一起来读了，1、2、3。好，那么呢，这个巴比伦的时代过去以后呢，那么就进入了在主前大概531年到331年的时候呢，有5个国家，实际上呢，本来是一个小联合国，或者本来是一个小联盟的国家，但是呢，渐渐，这个其中的一个国家，以熊为代表的呢，就渐渐的膨胀起来了。哇，你看它是横坐着的你看这个图画的话呢，这只熊呢横坐着，另外呢，它口中呢接着3根的骨头。那其实呢这5个国家里面呢，一个是马代，一个是波斯，一个是巴比伦一个是吕底亚，还有一个呢是埃及。那当然我们不需要说很详细的去讨论这个历史的很细节的东西，但是呢，逐渐，这只熊呢口咬里面呢把这个巴比伦、吕底亚跟埃及呢把它吞吃掉了。所以呢，你就看见呢这里呢就出现了它嘴里面的3根的这个骨头。那马代的势力比较大，波斯的势力比较小，所以呢，渐渐呢就这个马代呢就成为了这个时候最大的掌权者。那当人达到最高的巅峰的时候呢，上帝在历史当中还是同样的有作为。到了最高峰的时候，国潮就没有了。所以呢，我们继续看，就是但以理他看见了第3个兽的出现。我们来读第6节。我说今天的圣经都在第7章，所以你不用翻。所以呢，我们可以一起读来读第7章第6节，一起读好不好？来。好，这个豹有4个字坛，而且这个豹它得了权柄，非常的威猛。那么按照历史的这个程序来说呢，到了第3个兽的时候呢，这个豹是属于希腊兴起的时候。在希腊兴起的时候呢，在希腊里的历史里面呢，我们知道有一个王呢他非常的勇猛，而且呢他跑得非常的快。那么呢，他甚至呢东征西讨呢，到印度去了想要侵略印度。可是到了印度的时候呢，他的士兵们认为说离开自己的国家太远了，所以呢，希望回家。所以呢，他在印度的时候呢，没有攻略印度，那么士兵们厌倦了整年打仗的生活，所以呢就班师回朝。到了班师回朝一半的时候，其实他也很年轻，可是患病呢就去世了。他如豹一样的勇猛。不过在历史上呢，我们看见他还是一个过程。那这个是谁呢？就是我们常常所说的亚历山大大帝。那么有传说他去世之前呢，交代他的士兵说，把我的棺木呢挖2个洞，这2个洞呢旁边呢把我的手伸出来，那么就是表示说，我来的时候空空我去的时候也是空空的，没有什么可以可夸。然后呢，在历史上，但以理看见第4个兽，
好了，我们今天读最后请大家读最后的经文呢，就是读第7第8节，一起来读好吗？因为我这个灯很亮，所以我没有办法完全看得清楚。不过请大家来读第7、第8节，来1、2、3。好，那么第4个国家当你看见的第4兽，这个兽呢是其实呢就变成了10个国家，这是一个罗马的这个联合的一个国家，不是一个很强的一个国家，所以呢分成了10个比较小的国家，但是又长出了一个小角。这个小角其实是历史中一个很出名的一个罗马的一个将军叫Epiphany以居芬尼，他就把所有的国家联合起来，那么建了一个罗马帝国，直到主后大概500多年的时候被这个伊斯兰教的势力所吞灭。那么现在我们看见罗马的势力在政治上是没有的，只留下宗教的势力。那这整个意象的解释的后面呢，也要回到但以理书前面的时候呢，中间的时候呢，我们看见有一个人呢，他有头，他有2只手，然后呢有膀臂，然后有脚跟，这其实呢就是这4兽4个不同的年代的解释。那你说牧师那跟我们的生命生活有什么关系？我刚才给大家在开始的时候呢，跟大家思想《三国演义》里面所演变的整个历史。当然，《三国演义》不是真正的历史如果你要看真正的历史的话，那是《三国志》。不过呢，我们看见上帝在历史当中呢，一直有他的作为，一直有他的作为。上帝的工作呢，是永远都是在历史中进行的，而且上帝是在历史中呢掌握所有的历史。任何一个人在很骄傲或者在很高傲的时刻里面呢，想要否认上帝呢，那是不可能的事情。滚滚长江东流水，一代过去又一代又来。我们过了100年以后、200年以后呢，我们当中，我相信我们没有人继续的就在这里，坐在这里，我们都走进历史里面，走进永恒里。不单是世界的历史，中国的历史是这么说，圣经里面，圣经的历史也是这么说。你还记得圣经当中有一个很伟大的诗人这个诗人呢，叫做什么呢？他说我们的年纪呢，如果强壮，我们活到70岁；再强壮活到80岁，我们就转眼成空，如飞而去。是谁？摩西很多人都知道摩西。摩西在诗篇第90篇里面，他是一个宣告是一个 declaration。他说：“上帝你世世代代做我们的基础。诸山未曾生出，地世界未曾造成之前呢，主你是我们的上帝。所以呢，我们应当尊重你应当把你放在第一位。所以当他说我们的年日是70岁、80岁的时候，你记得接下来这一句话，摩西怎么说呢？求主叫我们数算我们的日子，好叫我们怎么样得着智慧。亲爱的弟兄姐妹，整个历史的用意就是在这里叫我们要得着智慧的心。上帝是永永远远得胜的，上帝是永永远远掌权的。就算是撒旦要来控诉上帝的仆人，
或者要侵害一个上帝的仆人的时候，也要得到上帝的允许。在圣经里面，我们看见撒旦带着一颗惧怕的心来到上帝的面前。那今天我们在这样一个大历史、大环境里面，我们是不是真的看见上帝的作为，而我们愿意投入在这样的一个永恒的服事里面？还是我们的心里面在想着我们很伟大，很伟大？其实我们不过是度过几十年的时间。圣经第一次印刷的时候是在德国的一个地方，叫做威登堡。在印刷这本圣经的50年前，有一个德国的这个无神论主义的一个哲学家，他说50年以后，圣经要放在这个博物院里面，没有人在看没有人在会读圣经。那上帝在历史当中有时候也是很幽默的就是50年以后，他的房子被卖出去，而买主正是第一本印刷圣经的这个人。所以第一本世界印刷圣经在德国的威登堡，是在这个无神论的这个人口大狂言之下呢说话的时候，上帝做了奇妙的作为。在亚洲这么多个国家里边，如果说清廉、干净、没有贪污的话，那我想大概只有很少。其中一个很小的国家，那就是新加坡。新加坡从立国开始就决定就是这个国家是没有贪污、没有贿赂，是一个干净整齐的一个国家。所以独立了这么多年，你如果从新加坡到马来西亚去的时候，你会发觉整个对比来说的话，整个环境完全不一样。我曾经告诉过大家，就是刚刚1965年新加坡独立的时候，那时候马来西亚钱可以换1块钱，可以换1块2毛钱新加坡钱，所以我们马来西亚人觉得很不错很不错，我们的权力还很大。那逐渐变成了新加坡钱1块钱换成马来西亚钱呢1块2毛钱，变成马币呢就小了。那么到今天，我觉得很惭愧1块钱的新加坡钱的可以换2块半到2块6毛钱的马来西亚币。那新加坡经济在国际上非常稳定，那为什么呢？就是因为后面清廉没有贪污。最近我回到马来西亚去，我也跟一些新加坡的牧者在谈话的时候呢，我们都认定一件事情：虽然新加坡政府是一个不是基督教的政府，但是呢，有很多时候功劳呢，要立于呢基于呢当中呢有很多基督教的部长或者信仰非常稳定的这些部长呢，站在这样的一个立场上来治理国家，特别是第一代。刚刚国家独立的时候，李光耀总理说，基督徒对于社会没有贡献。那这上帝也跟他开玩笑，你既然说没有贡献，好，那我就告诉你他慢慢他就发觉到说，1/3以上的所有的政府的部长，不是天主教徒就是基督徒。那么到了今天，如果你到新加坡去的时候，几乎所有讲英文的新加坡有分说讲中文的，就是我们这一辈的，还有年轻一批不太会讲中文，只会讲英文的这一批人呢，长大的时候呢，不管在大学里面，在法律界也好在政府高官部门里好呢，几乎超过80%以上呢，都是信耶稣。所以在新加坡的英文教会不是中文教会，在英文教会呢，非常的兴旺，有1、2千人、2、3千人做礼拜呢，是很小的事情。这是什么？就是上帝在历史上的作为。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侍奉神的时候，很多时候我们或许麻木了，或者我们对信仰呢，好像感觉到不怎么样神好像没有在历史上作为
我有吃有穿啊，我什么都有了哈，上帝给我这么多，但是我要请问，你有没有把上帝所给的恩典呢，再回应给上帝？一切都是恩典，一切都是神所赐的。如果不是神所赐的话，如果不是上帝给我们生命气息的话呢，那我们今天就没有办法存活在这个世界上。但是今天我们是不是很跋扈，觉得说我们很了不起？我们看不见上帝在历史当中的作为。上帝兴起巴比伦，把巴比伦这个国家拉下来。上帝兴起马代波斯，把马代波斯从历史当中拿走了。上帝兴起希腊，成为历史；上帝兴起罗马，也成为历史。上帝可以兴邦，上帝可以把这个国家拿走。所以圣经告诉我们，王的心在神的手中呢，如龙过的水，随意转动。同样的，我们的生命生活里面呢，我们也一样神掌管一切，不要忘记了把我们该有的、我们侍奉的还回给我们的上帝。所以你说这一段经文的实际应用在哪里呢？在但以理书第7章里面呢，实际上呢已经清清楚楚的交代，我们不需要找到别的地方去，或者不是圣经当中的话语来回应神的话。好，那你说，到底在哪里呢？我们一起再看啊。这次我读了哈，我刚才说你们不用读了哈。好，特别注意在但以理书但以理书的第7章。但以理书第7章第13节和14节，如果你要，你也可以跟我一起来读哦。不过请大家留意呢，这一段经文呢是一段非常重要的经文哦。但以理在他的意象当中，不但看见神掌握整个历史，不但看见神执行整个历史，不但看见神控制整个历史，他也看见了超越历史的一件事情。好，我读给大家听啊。在但以理书第7章第13节，他说：“我在夜间的异象中观看，见有一位人子的驾着天云而来被领到根古这个主的面前，得了权柄、荣耀使各方各国各族的人都侍奉他。他的权柄是永远的，不能废弃；他的国呢，永远都不败坏。所以呢，在7章的第13、第14节里面呢，我们看见呢，有一位人子。那么人子基本上在圣经当中有2个意思，一个比较广的，就是上帝的仆人，以西结被称为人子，但是在这里的人子呢，是比较狭窄的这个翻译呢，是主耶稣。所以呢，我们看见呢，在异象当中呢，看见有一个人子驾着天云而来呢，在父神的面前呢，有敬拜侍奉他。而这个人子呢，是什么呢？是得着荣耀国度使各方各族的人呢，都要怎么样侍奉他。那我们既然知道了历史的主宰是上帝，我们知道了历史的主宰，上帝在掌权，上帝在做工的时候，我们就应当俯伏在神的面前，我们应当好好的侍奉我们的上帝。特别是上帝差遣他的爱子耶稣基督来到这个世界上，使我们有罪的人成为无罪的人，那更需要我们好好的来侍奉上帝。因为在异象中，但以理告诉我们，人子是荣耀的，人子有他大能的国度，人子使各方各族的人呢都要敬拜他。那么他的权柄呢是永远不能废弃的，他的国度呢永远不会败坏。
所以呢，这里呢，我们看见了哈，神的权柄呢是永远不会败坏，神的权柄呢是永永远远的。那我们有一个态度，这个态度呢，就是我们应当呢，好好的敬拜侍奉他。你再看但以理书第7章，在结束之前哈，在结束但以理感到非常害怕的时候呢，在第26节27节呢，这里说，审判者必照着审判他的权柄那么呢，不管任何一个人夸大在神的面前的呢，神必把他除去。但是呢，敬拜侍奉他的呢，神必定永远的赐福给他。所以在第27节的时候呢，这里说，国度权柄和天下诸国的这个大权的都必赐给至高者的圣名。他的国是永远的，一切掌权的都必侍奉他，顺从他。将来有一天，我们都深深相信，耶稣会再来。耶稣再来的时候，他要带着所有的与他同坐宝座的神的圣名一起来，也就是我们来审判这个世界。但是圣经里面也告诉我们另外一句话，就是说，审判要从神的家开始。那这一句话是一个非常需要我们谨慎，也是需要我们在神面前站静听上帝的话。我们有没有在耶稣再来之前，好好的预备我们自己，好好的服侍我们的上帝？但以理他在第7章的最后一节的时候呢，他看到这个异象以后，他感到战惊害怕。很多时候，我们或许在这个世界上很多事情呢，使我们忘记了上帝。但你也不要忘记，但以理是3朝元老，所以呢，他从这个尼布加尼撒一直做到儿子到孙子的时候，他看过整个局势的变化，也看过整个政治的整个的这个斗争跟政治里面的黑暗，所以使他战惊。有些时候呢，我们或许呢，我们真的是把上帝给忘记。听到永远带来一件事情，听到一定要行道。我们不是在这里只讲理论的道，或者只讲一个学术的道，或者只讲一个头脑的道。你每一堂听了以后呢，我们应当在神的面前好好的反省，我们在神的话语上是不是每一次听完了有进步？2个星期之前，我在马来西亚，我有一个机会跟杨彦成博士坐下来吃饭，刚好他也在马来西亚带有一些的机会。后来从他的分享当中呢，有一句话使我非常的感动。他说，他最近很多时间都在国内服侍很多国内的教会，他也感谢上帝，就是国内的教会呢，现在成长得非常快，很多地方有查经班，很多地方建立教会。虽然现在历史似乎走回一步一点，就是有一些教堂被烧，或者一些教堂出了一些问题。不过呢，无论如何上帝都在掌权。另外，他说了一句话，现在中国教会，包括海外的华人教会呢，最需要的是什么？不是只是头脑的理论，而是实际的生命生活，把我们的信仰应用出来。我们听得太多了我们每一次都有一个美好的机会，听到很多很好的上帝的仆人所讲的话，但是我们是不是有真的存记在心，把上帝的话语行出来？永远不要忘记一句话，他说，永远不要忘记一句话。亲爱的树里圣道场的众弟兄姐妹，我也从心里面回应。后来我跟他说，我回应你所说的，很有意思。他说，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如果把敬畏耶和华这个事情从我们的信仰中
从我们的生命当中拿走的话，那一切都成空。今天我们有没有存在一个敬畏、好好服侍神的心，在神的面前？不是。敬畏不是什么都不用做，敬畏不是只是来听一堂的道，敬畏不是在这里听传道人讲的好或者是不好，敬畏乃是听了上帝的话，不管是任何一个小弟兄、小姐妹在我们当中分享，你存着一个谦卑的心，好好听上帝的话，你肯定会有所领受。可是今天我们看见，不是这样的一个比例走向历史的正确的道路，变成了一团的这个污泥的话，那是一件很心痛的事情。最后我们来看一节经文，在新约希伯来书第12章第28节。希伯来书第12章第28节，这个我们就要一起来读了哈，因为这句话是非常重要的。那天下午梁博士他在分享的时候呢，他也用了这句话来做一个勉励。好，我们一起来读好不好？新约希伯来书第12章第28节。好，这里这样说。所以我们既得了不能震动的国，就当感恩，照神所喜悦的，用敬虔敬畏的心侍奉上帝，因为我们的神乃是烈火。那我们或许都会背这一段经文的，可是我们有没有真的是在我们的生命生活当中存着一颗敬畏敬虔的心，来敬拜上帝，来好好的服侍我们的神呢？神是不改变的，神是永远都是一样。神是烈火，以前是烈火，现在是烈火，将来也是烈火。神不会把无罪的当作是有罪的，神也不会说因为你有罪而当作是无罪的。罪需要得到赦免，就是需要得到赦免。神的仆人，神的工人，在教会里面按着真理讲上帝的话，所有的弟兄姐妹应当也按照真理来执行上帝的话。这个是不能够避免也是不能够说我不要去理他。将来耶稣再来的时候，生命与生活应当是连在一起，挂钩在一起。生命如何，生活就如何；生活如何，生命如何。那今天我们的生活、生命呢，是不是 match 在一起？上帝给我们这么多的恩典，上帝给我们，甚至连他的爱子耶稣基督也赐给我们。这里告诉我们，我们得的那个不能震动的国，就是永远不变的真理。那我们是不是真的是回应上帝的话？今天看看我们的祷告会，今天看看我们服侍的态度，今天看看我们对教会的奉献，是不是我们正如这里所说的，我们是全心全意的？圣经说一句话，就是说我们领受了上帝的恩典，我们应当回应上帝的恩典。那我们应当把我们所应该奉献的奉献给我们的上帝。所以今天下午在我结束之前呢，我要听教会的经济财政来做一个呼吁，就是我们应当好好的在我们的奉献当中如果上帝给你，你能够奉献，不单是经济上的奉献，其他的奉献你可以奉献的，你应当奉献1/10的奉献。如果你好好了解就业的时候呢，你发现1/10的奉献呢，其实是超过金钱的奉献。今天我们没有时间讲，但是包括你的土产的奉献，包括你的生命的奉献。那所以呢，最近我们有姐妹们带水果来我们教堂跟大家分享，这个是好事情超过1/10。那圣经当中实际上的奉献呢，如果上帝给你能够奉献，那你的1/10应该是属于上帝，因为这是神的。那有的时候到了新约的时候，我们没有看见有10亿的奉献呢，
在新约哪里有呢？你没有留意到，当那个法利赛人跟税吏在对谈的时候，法利赛人说了一句话，他说：“我不像这税吏，我每一天有很好的灵性的生活。”他有说一句话，说我奉献1/10，对不对？表示新约里面呢，在会堂里面呢，还是有1/10的奉献。那有人说到了保罗的时候没有，但是呢，你不要忘记了，保罗在罗马书第12章第1、第2节的时候说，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这是理所当然。保罗的要求呢，超过1/10是完全的献上。那今天我们有没有真的是，如果真的是要实践的话，这个时代来说，完全的奉献。上帝给你这么多恩典，上帝给你丰丰富富，上帝给你不但是1间房子，可能有2间房子，你的银行的数目字不但是几个零，有很多很多的人，但是你领受这么多恩典的时候，你有没有把自己奉献给上帝？我们一起低头祷告。天父，我们知道你是历史的主，你是万有的主宰，你是生命的主宰。从亘古到永远，没有一个人能够在你面前逞强的说：“主啊，我比你更聪明，或者我比你更有智慧。”因为你自己的话语告诉我们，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离开了这一切，一切都成为空，一切成为土壤。天父，求主帮助我们。我们从历史当中，不管是中国的历史也好，不管是圣经的历史也好，不管是世界的历史也好，我们看见撇弃上帝的所有的国家，撇弃上帝不执行上帝的真理的人呢，最后都走向灭亡当中，都走向悲惨当中。求主帮助我们能够从历史当中来学习功课，让我们能够好好做一个敬虔侍奉上帝的人。我们既然得罪了一个不能正宗的国，我们应当带着一颗敬畏、敬虔，并且服侍的心来服侍我们的上帝。求神恩待我们，听到我们能够行道，听到能够活出神的真道。我们这样简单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我们在主的面前，我们一起来打开哥林多前书第11章。我们在每个月的第1个主日，我们都在上帝的面前来全守主餐。主餐有最少3个意义。当耶稣设立主餐的时候，圣餐的时候，第一，纪念主耶稣为我们受难；第二，圣餐在11章第2。